秋意渐浓，一不小心就感冒了。有了，让我们做上海秋梨糖吧。首先将梨去皮、去核，并切成小块，再把罗汉果拍碎，然后把生姜切片，将这些处理好的材料一起放进砂锅熬煮。在熬煮一会儿后，过滤掉一次梨汁水，再把过滤后的梨汁水倒进锅里，开中火熬煮，煮至浓稠状，我们就可以起锅装模了。等完全冷却凝固，我们的秋梨糖就做好啦。梨膏糖如玉露凝，百草香飘润无声。一颗秋梨糖入口，仿佛整个身心都与秋色融为了一体。愿大家的生活永远像秋梨糖般纯净甜美，没有烦恼。